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阿明詹伟民。成功建国是5万3星3世拼出头。今日咱的来宾吴成山，伊开册店无计较收趁钱也无啦吼，伊一心咧保存咱的台湾的文化，伊叫做吴成山。打造册店到今已经是27档咯。较早做过教授，不过咧因为东华册店吼一个头家一句话，互伊承担落来，开这个真有本土味的册店。是安怎经营？头家对台湾建国的心内话是啥？透过今日台湾新眼界文化新台湾，咱做回来看伊的故事。台湾大学附近有一间已经开27档的册店，真特别。伊是台湾唯一以本土意识为主题的册店，店名就叫做台湾的店。册店头家吴成山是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的电脑科学博士，原本伫书台咧教册，定定参加社会运动，买党外杂志。有一摆，伊建议敢若伫街头摆摊买册，头家应该开一间册店，互大家唔免等有街头运动就通买册。伫李登辉时代吼，伊咧推广即个乡土教学的时阵，遮真侪即个小学啦吼，的老师伊要教小学生母语，也是要教小学生台湾的迄个乡土的情形，伊就来遮找资料，家己爱编教材啊，迄当时并无标准的教材，所以大家拢来走伫遮，所以我当开店的。93年开起来，93、94、95，伫李登辉时代，生意真好。所以我迄当时吼，小可有趁钱。我迄当时趁的钱我欠来，即摆咧了钱不要紧。台湾的店这个店名，其实是为台湾独立建国自焚民治的自由时代总编辑陈南良的牵手，前行政院副议长叶菊兰号的。头家原本要甲店名叫做台湾本土文化读书，甲叶菊兰讨自由时代过去经历的目录时，叶菊兰建议头家直接甲店名叫做台湾的店，简单搁好记。头家就安尼甲定下来做店名。店内卖上好的册，当然是台湾历史相关的册。头家家己嘛捌伫228事件50周年的时阵出版过一本绘本，却因为内底一句话无图书馆敢甲收。即摆4000本啊，差不多剩3000本伫店，卖无出去安尼。台湾一店会当经营这么久，头家娘黄妙玲也是介重要的人物。1972年，头家伫美国咧读博士班，甲台湾东乡会幼稚咧办228事件25周年的纪念活动。头家娘当时拄好去美国看青蛇，嘛去参加。头家想讲，这个小姐会来参加这种大家拢会惊的活动，真无简单，头脑应该真清楚，有咧思考台湾的未来，就去熟悉。尾仔牵手到打，头家娘真支持头家追求理想。即摆店里有啥物册甲商品，头家娘甚至拢比头家更较清楚。当伊讲要去开册店时阵，我是无真反对啦，我是想讲，迄著伊的理想，伊想要安尼做吼，我嘛知影讲。我若无答应吼，可能伊即个理想都无法度完成吼，也是感觉讲于心不忍啦。我是讲好啊，你要做，咱来做看卖吼，咱就按算讲做3档啊吼，啊若3档袂使，就小起来表示讲你也有做过嘛吼。啊若讲会当继续嘛是好啊，因为基本上我嘛是讲无反对开即款册店嘛，因为毕竟咱本土的册店伫迄个时阵还佫拢无半间嘛，所以我就讲好啊，试看卖啊吼，就毋是讲真反对的迄个态度安尼。台湾一店为开店的原因，甲好店名的故事，拢甲台湾的街头民主运动真有关联。甚至连头家甲头家娘，拢是因为纪念228的活动才熟悉的。即摆册店内底台湾主题的册，已经是全世界上侪，足侪连图书馆拢找无的册，干那遮找有。影响的读者，有的做老师，有的做漫画家，有的做记者。甲头家想要传达台湾本土意识，互愈来愈侪人认捌。册店已经毋那是一间普通的册店尔，是一个培养各领域有台湾本土意识工作者的基地。今日真欢迎哦，咱的这个台湾的店的头家吴成山阿三哥，咱欢迎你。阿明兄你好。哇，莫叫我阿平兄啦，阿明主播你好。感谢感谢。其实咱讲到这个店哦，真正是真趣味啦吼。啊，不过咱创立有一个真
这个卡庙的这个过程啦吼，就是讲迄当阵咱含加这个真侪这个东华活动啦吼，有一个这个册店，你嘛看到讲吼，拢咧卖金册啦吼，但是迄当阵哦，你嘛讲啊，这个概念无真好啊，但是迄当阵这个头家安怎甲你讲？啊，即林景贤，伊是格马兰人，吼，伊拢来4月时阵摆册档，大家拢牵我去买伊的册，我就甲讲吼。你干那4月时阵甲出来摆册档，安尼无够啦。是。你普通时啊，就爱开一间册店。袂当参加的学生吼，会当普通时啊爱的时会当去你的册店买册安尼。伊讲吼，恁读册的人吼，拢要叫人死，你甲我开看卖啊。你甲我开看卖。你家己去啦。是。哦，一届两届，第三届我搁甲讲，伊嘛是安尼。是。所以我就真认真去考虑这个问题。到当咱讲已经27档啊吼。是27档。这27档来啦吼，其实这个要开店进前，嘛是有真落这个决心啦吼。是，我要开店的时阵吼，想讲，迄当时吼，虽然重庆南路、衡阳路遐吼，较有一个册店，但是吼，台湾大学这自由派教授较侪，啦吼，所以应该是台湾大学附近来找较着。是，因为台大吼，啊，遮师大啊、政大安嘛袂歹咧。所以我伫迄个所在吼，找3个月，较找着即马即个地点。是，吼，迄当时紧张讲伊唔做啊，伊讲好，想好，足欢喜的啦吼。所以27档来已经就有这个成果啊吼，但是这个。回头来看吼，嘛是有这个起起落落这个部分，咱等下再来讲。咱要先带来讲吼，因为头拄啊这个咱讲东华这个头家啦吼，是嘛讲恁读册人吼，这个叫人叫人去死。对，啊你嘛讲吼，其实咱嘛是伫这个国外读册吼，才转来吼。其实伫美国读册嘛有真侪这个趣味，嘛有真侪艰苦的这个过程吼。趣味的就是讲吼，伫遮会当看出侪这个台湾可能当阵。红日，然后看作是这个检测这个部分吼，但是嘛是去有这个职业啊学生啦吼，来家己去做一寡这个拍一寡无好的这个报告，这个国民政府伫个。对。我当去哥伦比亚读册的时阵吼，第一届吼，感觉伊的迄东亚都市馆，ASEAN Library，我资料遐丰富，嘛有报纸，大有的报纸拢有，嘛有人民日报，我真好奇，我就去甲影一下，我一个头影了咧甲显的时阵。一个朋友吼，就对边仔来我的桌顶遐，徛，讲你哪会咧看即本报告？就是用监督伫个啦吼。是，搁无偌久，我爱看册嘛吼，因为大家去较闲，我就去借白出版的台湾即本册再来看。因为伊迄册名就足吸引我咧。我一借啦，我咧看看了吼，第二日我就甲我的朋友吼，伫咧二号的附近遐吼，咧甲讲。我一个人就行过来，我讲。你昨昏去借白出版的台湾哦，我惊一跳讲，哪会遐厉害？原来因是安尼哦，伊若拍一个小报告吼，都50块美金。报一届50块。50块美金，阮迄当时的奖学金吼，一个月你开是270块。伊报6届就等于超过你啊。对，阮是一年领9月哩尔呢，毋是12月哩呢。伊吼拢开一台 Mazda，迄当时是较俗对跑车类真嗨咧。哇，所以迄当时甲咱看较遐调啦，拢嘿。我迄当时吼，因为是哥伦比亚同乡会算做讲主持啦吼。伫28个时阵吼，就开纪念伫28、25周年大家都来参加。迄当时有一个叫做加伯 Jacob， 吼。这大胡子啦，伊就来参加，所以有熟悉安尼啦。熟悉啦吼。伫这个28的这个时阵有即款聚会，所以因就拍报告啊。搁迄当时哦，白教授对瑞典要来哥伦比亚演讲。阮台湾同乡会绝对是爱去甲做所在啊。就做2号迄个所在。迄当时哦，有一个台湾同乡福利会会长，伊就那像伊讲。恁台湾同乡会哦，哪会要办即款会？但是哦，伊毋敢正面讲，所以就含阮做伙。我嘛知影讲即个福利台湾同乡福利会即个朋友，一定甲我拍小报告。就是要趁这个50块啦。伊是毋是有趁50块，我毋知啦吼。但是哦，拍报告应该是有。所以行到以后吼，我毕业了，毋敢随转来台湾。是，你讲即个伫美国5档啦吼，无随转来台湾去倒位咧？我吼伫美国读册了后吼，
要转来危险的，所以我就前去加拿大移民。是，啊，伊当时加拿大足好入去，你若有学位吼，啊算算哦，你分数就有够。是，就去加拿大咧。因为咱大家做即个博士吼，做科学研究吼，但是加拿大迄当时的即个研究机构较少，所以我伫加拿大的时候，并无去找到真好的头路。是，因为我迄当时吼，伫即个咧读册的时阵，伫做研究的时阵都足爱看署名写的册，也独立台湾会啦，等等。因为做研究吼，有当时真无聊，所以就喺找遮有诶无诶册来看，网线。所以思想上吼，开始感觉讲吼，咱台湾吼袂使搁互外族安尼长期来吞大，是，所以就心内有所，感觉讲我若毕业了吼，应该最好紧转来台湾，是，毋通像我迄当时诶东二群安尼，大家拢请美国诶居留权啊，是，我迄当时无啊，拢拼咧绿卡啦吼，拼绿卡，是。我会想讲话，转来台湾哦，含家己的妈妈做伙安尼吼，应该是较好。若要关心社会嘛，小可会当关心一寡。所以是迄个心情。是。去加拿大的时阵吼，就继续这个心情。伫遐研究看册吼，落档了后，1980，是，我甲阮哥哥写一条碑，讲我想要转来台湾教册。成功大学啦，成功大学教册。就先是去成功大学的应用研究所遐，我就开始甲我过去做研究的物件，要重新刻起，一面教，一面读，安尼伫遐教3档，教3档啦吼。其实这3档内底嘛发生真侪代志，真紧张，骑车，真紧张，去世界了了的，但是佫拄着这个职业啊，佫来啊。对，我迄当时吼，种寒假暑假的时阵，我骑一个山羊80迄款的车，太太载咧，就沿路驶，要驶我到迄个恒春的时阵，我朋友就敲电话讲，讲迄时吼，陈文成，就是讲台大数学系毕业，去卡拉基梅隆做研究的统计系博士，倒来台湾探亲。要去恒春佚佗的时阵，伊落车时险去互弄去。佫过一日，我报纸就报讲吼，伊倒转来台北去互警总吼，叫去问。佫过来讲，伊对台大数学的研究所的迄个5楼顶面去跋落。我就知影，真危险嘛咧，真无单纯啊。毋是安尼较对啦吼，都足紧张的。这紧张吼，介主要的吼，就是吼无偌久，我发现哥哥吼去爬山，一个朋友吼就来我的边仔讲，吴教授啊，你捌迄个家宝呢？你捌迄个大胡子家宝？我甲承认啦，讲是啦，这杰克布家宝吼，是我哥伦比亚同乡会捌熟悉的朋友对，伊是。迄当时是美国人啦，到尾伊加入即个澳洲、澳大利亚的籍啊咧。我讲是，我熟悉伊我就知影讲我建国的味道真强啊。因为迄当时国民党认为这家宝是台西林美容母女，即个凶手啊，是应该是99,999。拢要甲抓就对。要甲抓的。是。毋尔即个哦，佫差不多1礼拜了后，就做。花水源是数学系加我一届，师大数学系加我一届，敲电话给我，讲要来看我。这2个国民党哦，介嫌疑是即台西林明雄母女的母女的即个凶手吼，要来看我。我就知影真危险，真危险。所以我伫现代教册哦，足认真教，毋捌伫课堂上，还是讲含朋友啥，拢毋捌讲政治。安尼就已倒过。这3档吼，到尾第3档的时阵吼，这美国介有名的这个人工智慧的迄个创始人啦，叫做 John McCarthy。伊吼来这个台湾要访问李家栋教授。说来成功大学看我这个5乘3，这个我。用伊的物件来教我的学生啦，所以说来甲因看一下。是，咱讲到吼，这个伫大学教册啦吼，尾手嘛去用安尼对啦吼，尾啊是毋过出国去。对，
啊，我就真紧张咧，我甲即个即个美国教授啊，即个John McCarthy讲，咱即个台湾哦，即马真危险，吼，啊，我本身较相信讲吼，社会吼，毋通伤资本主义化。是。伊讲吼，你少年人吼，感觉爱即为社会吼，所以有即个较有社会主义的看法是 OK。但是哦，你若继续安尼吼，是毋好的。就是讲吼，你甲年久来吼，都爱认捌即个共产主义是无好。对所以我就听伊的话，伊讲无你来我的研究室。所以我到尾吼，佮出国去，去伫个斯坦福遐。对伊做研究4档，到1988年，较搁转来台湾。是，较搁转来吼，就是开始有即个成立的即个念头啊啦吼。对。就是咱讲到即个台湾的店啦吼，其实拢甲你过去即个关系啊、背景，拢有真大的关系啦吼。咱讲伫咧即个咱讲伫东亚图书馆内底吼，嘛是去用弄倒啊啦吼。买酒去爬山，嘛是去互即个职业啊。甲你警告啦吼，其实买手啦吼，咱看到你安尼倒来开即个台湾的店，嘛是有甲即个玉兰子有真大即个关系。当阵开册店的时阵，伊嘛互你坐即个建议啦吼。对，伊互我即本土册的迄个目录，因为我当要开即册店哦，感觉讲爱甲台湾本土的册啊收集无较牢咧，是，互来遮一概就会当看到咱台湾本土文化的迄个全貌。毋通讲干那为着要卖册干卖遐有诶无诶。所以我对台湾本土文化册收集真重要，所以就去拜访玉兰姐伊甲迄种名单互我，甚至甲我讲你既然要开一个台湾本土诶册，要互目睭看诶、听诶、食诶，拢有台湾味，就叫做台湾诶店介好啊。我一个欢喜宿命互你这介好名，这名好落来是效果足好。大家听到，册店叫做台湾的店，生做什么款？所以无管是计程车司机啦还是一般的中小学的老师啦还是讲迄当时的民主运动的前辈，大家拢来册店。所以我打开的迄3个月了后，就抢滚啊！迄当时拄则遇到李登辉，咱前总统伊要本土化的教育，所以我的册店母语的部分，台语啦客语啊、原住民语的部分，真受欢迎。是咱少年朋友迄当时伫台湾真爱了解咱的自然生态，所以我自然生态嘛足丰富，嘛真抢市就对啊。所以咱讲到即个台湾的店，毋但甲即个台湾的本土文化真有关系啦吼。其实咱的即个三国嘛有一个5望就是讲伫咧即个偌久都爱看到咱即个。台湾建国即日来成功啦吼，来建立成功啦吼。其实你嘛有做真侪准备啦吼，亲像爬山就是一种方式啦吼。其实除了爬山以外，搁爱逐工走即个运动场，真正是真用心。伊就讲身体若是健康，才会当望看到咱建国的一日。咱先做回来看。台湾的店头家吴成山，毋但开册店推广本土意识，阁会带团爬山。用双脚认捌家己的土地。伊自美国回来了后，就开始甲头家娘做伙爬山。伊认为台湾的山甲国外比，上大的特色就是有清净性，要互人感觉真清爽。市区甲登山口近近，爬山过程嘛拢会当看到徛家甲灯火，互人真安心。我差不多是1988年对美国回来的时阵伫迄个书台教册。教册了后，每个拜六礼拜就和朋友出去咱台北的山区四过爬四寿山啦无就剪刀石头山啦等等安尼愈爬愈趣味。阮做伙爬差不多超过30年啊啦因为一开始就有朋友咧钓时阵，阮就讲好来爬看卖毋知影讲头一遍爬了就足趣味的咧。咱台湾的山真好教。真亲近，你袂感觉真生疏，真惊吓。你若伫美国咧爬山，你来4、5日较入山，入山了拢看无人啦，无厝无啥。咱毋是咧，咱台湾小可爬一个山，行就是遐有山，对顶面看遐是啥物部落的砖仔头安尼。
头家毋但爬山，佮甲师大历史系的教授地宝村等等的友谊，成立台湾国家山岳协会，推广台湾的山拿。过去台湾的组织拢规定必须要用中国、中华做名，若组织的名有台湾，去申请的时，拢会互政府拒绝登记。台湾国家山岳协会要成立的时阵，拄好是有台湾本土意识的黄祖文咧做内政部长。协会就变做第一个用台湾做名的山岳协会。咱应该要成立一个以台湾做主角的迄个登山队，所以应该叫做台湾国家山岳协会。咱总是讲伫咧台湾这个所在，你要过爬台湾的山，因为台湾的山是足济嘛吼，咱2/3拢差不多是山，台湾的关山佫足济佫足水啊。你若讲会当成立一个团体，咱就用咱台湾的名，毋是真正常嘛？所以我就建议讲。唔只是讲，本来是敢若留委屈讲，甲台北市政府来登记啦吼。尾也想讲，咱应当爱有迄个气魄来去甲登记做全国性的团体，所以迄个时阵就要用即个台湾国家山岳协会即有等于变做一个全国性的即个团体。因为迄个时阵阮有一个背景是算较咱我台派的。即个黄祖文伊做内政部长，因为社团拢伫遐登记啦吼，所以算较无啥物阻碍。吴成山今年已经78岁，是山岳协会年纪上大的领队。毋过因为常爬山，佮做勇脚，一般少年人是对袂着伊的脚步。做伙领队的头家娘拢会做真侪工课，甲头家事前佮会打杂骨力摆，真侪山友拢足介意对因的团。除了事前工课做了真顶真。过程佮袂赶路，互大家会当好好享受爬山的趣味。1、2个月前来去打杂打杂了，感觉讲这条路线袂歹安全，会当带大家爬，所以阮就决定讲要定这条然后才开始就去甲山话提出请啦，去计划安尼。头早是做便的领队，伊就互伊做领队，就真欢喜做便的。他们每一个行程，伊拢来踏查足侪届，足认真的，所以伊的行程我拢就爱参加。伊袂赶路，伊拢一定有一个领队，一个中间，一个押队，就拢就来爬起来较舒适的。较舒适啊。吴成山爬山阁有一个特色，伊拢会伫山顶捡宣扬台湾独立建国甲反对迄日发电的旗仔。台湾侪山头拢有伊甲山友宣传理念的记录。头家讲，伊共的同学拢无法度爬山，常常爬山对身体真正足好。伊爬山阁有一个原因，就是要互身体保持勇健，会当看到台湾独立建国迄天。即马有册店哦，足侪少年家入来我的册店，伊爱要甲社会的人表现讲，我就是来自台湾，我毋是中国人。成功建国是5望啦吼，不过这个5望真正紧来达成啦吼，这个5望真正变做伊这实践的这个过程吼。其实咱讲3个伫遮，逐工也咧走运动定啦吼。即阵几岁啊？我即阵吼应该是78岁啦，1942年出生嘛吼，我2世代的人。我即摆感觉讲吼，我身体保护好，是，因为我无囡仔，我含阮太太结婚48冬啊吼，无囡仔。无囡仔吼，甲含有囡仔的人比起来吼，无共款。因为有囡仔的人吼，互囡仔攞20冬，较请赢。是。我无哦，所以我爱加活因10冬、20冬开始。无安尼袂好。若无保持一个好的身体吼，我嘛看袂到建国啊。所以吼，我逐工都爱练身体。是。希望讲会当讲安尼90岁啊时阵，吼这个册店真请赢。台湾本土文化已经开花，安尼。所以我为着这个愿望吼，我逐日都爱训练。是，安怎训练？头头讲走运动定。我走运动定是早时啊。早时啊。普通时啊要转去吼，就排重，排差不多20公斤。这重哦。嘿，脚就爱扛迄沙袋。这是日本人哦，一个被埃弗勒斯王杀界的人。伊写的一本册。是。伊讲吼，愈行愈少年。有影咧。看袂出来，要讲要80岁啊。是。你吼排重爬楼梯，7楼搁落来，搁7楼搁落来安尼吼，
就流汗，是，啊，下晡时啊食饭加真好食，哦，啊嘛好困，啊嘛好困是啲咧，所以除了走这个运动定做训练以外，啊，平常时啊，这个礼拜四嘛去爬山，我真爱爬山，嗯，我无爬山那真挡袂掉，因为你目前看哦，拢真近嘛，是，啊，你若去咱台湾的山林吼，真水有咧，影水啊，嘿，啊，你开车1点外钟，啊，就随到山骹地当爬啊咧，毋是像美国。美国你要去像讲 Grand Canyon 啦吼，还是讲 Yellowstone 啦吼，你来开到安尼足久的啦吼，啊足无方便。啊，你入去吼，要看山景吼，嘛真困难呢。啊，咱吼台湾毋是，啊点外钟到，啊点外钟就爬到山头去啊，吼，啊若近郊搁较好，吼啊真安全，吼啊树若变化真多，树木丰富，花草多，啊鸟仔嘛有，吼。啊，看起吼，啊，对目睭啊，对咱的胸部啊、呼吸拢足好安尼。是。所以啊，2-3点钟久啊，就搁落来安尼，哇，一日的精神就有啊。所以我真爱去找台湾的迄个山林的小路。啊，我找啊，甲带人爬。啊，带人爬山有足好的好处。安尼讲。因为你第二届去爬山哦，较会当心向。啊，第一届你去找新路的时阵嘛，真刺激。吼啊。无甲找甲有，迄个发现着即条路，迄个快乐吼，真好安尼哈。分享这个更较侪爱山的人啊吼。啊，我若带队吼，阮山会叫做台湾国家山岳协会吼。啊，真侪朋友吼，伊拢真爱参加我的登山队。因为我带的队哦，有一寡困难，啊，毋是遐困难，啊，佫喊你教的，啊，所以真安尼。啊，大家嘛对我拢真好呢，拢摕物件互我食呢，吼，大家早较侪，啊，我拢有当时较无时间准备啦，啊，因知影我较无时间准备，我拢加准备当使哦，苹果啦，啊，无着啥物啊，迄糖果啦，嘿，真好，真好啦吼。头拄你有讲，是，你有讲到即个台湾国家山岳的即个协会啦吼，其实这是台湾吼。头一个用即个咱讲的即个台湾2个字去创造即个爬山即个协会啦吼，这是困难的所在嘛有啦吼。有足困难啦吼，因为迄当时吼，咱的台湾吼，啥物登山队哦，绝对袂使叫做台湾登山队啦。那叫中华啥物啥物。中华啥物，即个新北市的啥物会安尼吼，像中华哦蓝天队啊，绝对袂使讲台湾啥物登山队。是。哦，敢若像册店啊，大家袂使用台湾这2字安尼。啊，迄当时哦，拄啊好黄祖文即个内政部长，做部长是。嘿，啊，伊较有台湾意识，啊，所以阮就甲申请。是。哦，迄当时的海洋国家登山队吼，想讲咱爱个用台湾这名好啦，爱有戴宝春教授吼，去名头，啊去登记，啊叶国兰女士嘛参加阮这登山队。哦。啊，我迄当时排第7、第8，因为伊爱30几个人来发起啦。是。啊，阮成立了台湾国家山岳协会。哦，啊，成立起来吼，真侪外国的朋友吼，伊要来台湾爬山，啊去 Google 一下，台湾国家山岳协会。就先找恁就对啊。啊，就先找完。所以我嘛爱带美国人去爬玉山，是。哦，也是带日本人去爬玉山。所以阮这登山队吼，讲吼。我来趣味啊，因为台湾这个名得到真大的好处啊。有影啦吼，其实爬山吼，甲这个上顶的时阵，爱做一件代志啦吼。对。啊，添一支这个旗仔出来。对。这是什么旗仔？阮吼，若爬山吼，去到山头的时阵吼，拢爱点一支台湾袂使阁有 No More Fukushima。哦。无这个形象啦。对，袂使阁。阮是缓和的团体啦，啊，当然阮嘛真爱举讲台湾独立的旗仔安尼吼，啊，但是迄款旗仔吼，即马甚至讲较温和啦，讲诶一个海岸吼，啊写我主张台湾独立安尼，是安尼对。所以伫遮啦吼，咧爬上这个山头的时阵，甲这个旗仔点出来吼，是，啊，希望咱这个毋是干那点出来，咱这个实践的这条路啦吼，也搁咧行啦吼，你感觉这个步数啦吼，咱搁爱一步一步安那来去行。我感觉吼，因为咱台湾吼，400-500栋来拢是外族来统治啦，是，所以这外族的统治这个结果吼，互咱台湾本身的本土文化、本土意识足低，是，所以要成立一个台湾一个国家吼，应该是一个真久长的代志。啊，这真久长的代志爱有耐心去等，啊，咧
咧上政，像民进党因即摆咧主政的，像讲过去的即个阿扁总统，还是即摆蔡英文总统，因拢真有耐心要咧做，所以咱大家吼，若讲好好啊，安尼搁坚持20档啊，可能就建国会成。啊，你若讲要望伊讲4、5档啊，就紧宣布台湾独立吼，这困难重重啦，因为美国啊、中国啊，这大国家的压力吼真大。所以我嘛有迄个耐心，所以我就想讲身体顾好，身体顾好，一定要甲看到台湾建国。有影啦吼。所以这个太太有缀你去爬山无？我太太是我人生吼介成功的一件代志。是。我是5升3嘛吼，我要成功3项代志。吼，第一项是读册嘛，吼读册我已经成功。对，因为真善家佫会当读册，所以嘛真好运啦。第二个太太，太太吼真无甲我气嫌，逐时拢做伙，完全帮助我。伫我安尼毕业了后，无食头路伫加拿大咧流浪的时阵吼，伊认真去趁钱来互我。哦，去趁钱互你。是讲吼去拍工，去暗时啊去做工安尼吼，一个真互我真感动的。是。对我安尼，转来台湾嘛是含我咧教册，伊就甲我做笔记。这 PowerPoint 哦，这 transparent 的 slide show 安尼，也是讲考试伊我斗出题。甚至讲吼，我伫现代教册学生吼，大家拢知影讲，这太太吼，含老师真好啊，我拢做伙去爬山。是，我若出去我2个拢做伙。其实爬山爱翁仔某做伙去爬较趣味。是，所以我嘛期待讲。咱的山友吼，大家应该带太太、带家族，大家做伙去爬山咧。这太太吼有一个真特殊的，就是讲吼，伊认定讲我要重视的这台湾本土文化的推广吼，伊真赞成。真赞成。恁熟悉的过程就是这个伫美国的时阵吼，伊来参加这个28，恁组织的这25档周年这个活动啦吼，伫迄当阵就想讲这个意识正确。对，袂歹。是。我伫迄个哥伦比亚咧读册的时阵吼，在1970年的时阵，这25周年的这28纪念会，是。伊来参加阮这哥伦比亚台湾同乡会28纪念会。我感觉这小姐无人敢来，伊敢来，绝对是思想上真开通的人的款。我就将甲招呼，到尾甲问讲，你。对这伊讲是啊，我了解这200的情形吼，咱台湾人应该是来吼，袂使搁互欺负安尼。即款小姐嘛难得吼，嘛安尼看起来人足趣味啦，吼真得体，掂啊，我就感觉7、8个月就先甲带起来。袂4、5个月，阮2个就真好啊。是啊，伊吼，甚至讲我迄当时就有小可甲试探，讲吼，我要生活要较简单的，是吼，像千金小姐我真紧张，因为咱是较善家出身的人嘛，袂有啥物真好的迄个富足的生活，我家己感觉讲，若行入了解较善家人的情形的即个工作吼，是较困难，伊感觉安那，伊认同，所以我就感觉好，这款小姐要和伊做伙。阮差不多认捌7、8个月就订婚，是结婚的时阵来做伙对美东来甲美西遮写论文啊。所以这个太太即阵啊吼，真正是你讲结婚48档吼，一路行来拢是真甲你斗相挺吼。尤其咱讲经营这个台湾册店，伊嘛有认同这个心啦吼。2个翁仔某，毋若这个咱讲的这个敢若爬山尔吼，规个这个生活经营册店等等这部分拢共心做伙啦。册店若无伊经营哦，就崩盘。有影啦吼。所以咱讲着，其实这个册店的这个经营内底真正吼，咱讲伊是这个换。这个规个这个册店的另外一个灵魂的人物啦吼。册店的灵魂人物，我是较粗枝大叶吼，像方向是安那，爱是真仔细吼，像小木爱安那吼，出入的迄个情形，册爱点偌济吼，技巧吼，是这店员爱安那好甲
甲招待吼啊好啊，互店员工作会真趣味安尼吼。所以我店变种，我甲阮太太啊，甲一个迄个小姐，小姐真正直，吼，伫遐20档真好，互阮会当讲安尼吼，啊，拄则爱去爬山，啊，就去爬山，啊，店过交的完全信任。啊，但是即款呢吼，一个册店吼，敢若遐细吼，实在是无适当啦。是，吼，所以我就咧想讲，安那甲册店吼变做一个较侪人做伙来经营。啊，我看出吼，这个册店吼，伫咱创业门总统搁第2任就任了后，我就知影讲，这个册店以后绝对发展出来。当时阵啊啦吼，应该是时阵啊。是，因为咱的社会已经发展甲讲吼，所有的少年辈吼出来要感觉讲18%爱改，所以创业门较选会着。是，吼啊，台湾的本土化。是，啊，所以吼，即马册店吼，足侪少年家入来我的册店。台湾意识刚咧兴的时阵，啊，伊嘛看册，啊，搁买一寡遐哦，像讲有台湾 logo 的物件，伊爱要甲社会的人表现讲，我就是注重台湾独立啦，吼，啊，我是来自台湾，我毋是中国人，是，啊，即款的少年辈啊，一个带一个安尼咧来吼，我想将来台湾的店吼，应该会成功，啊，我嘛为伊吼咧做准备，爱安那行入册店，搁加出版社，出版台湾介重要，大家拢无去重视。哦，所以咱的台湾出版社啦，对。有影，咱讲到这个册价啦吼，台湾的店的册价拢是三挂，这个亲手定出来吼。其实你嘛有一种新的想法，想要伫这个册店内底有增加较无共款的这个部分啦吼。咱先做伙来看讲，其实咱这个台湾的店会当安怎来做转型，会更较侪人做伙来拍拼。除了台湾意识相关的册，台湾的店未开店都有做侪台湾主题的衫甲商品。头家若看到有台湾主题的图甲 logo， 拢会甲有志买版权来做商品，想要透过这个物件来宣传册店，想要到销量真好。早期阁有真侪饭店拢会向伊叫货来卖予外国的观光客，变做推销台湾的功能。到打这类商品，搁伫店内占真快的空间，嘛是店内的特色。亲像真受少年人欢迎的闪灵集团出产的品牌重组，甚至伫网络商店讲，若网站找无 size， 请直接去台湾的店找。我想讲，咱若有台湾的这个 logo， 啊，这领衫佮印一个这个附地图，啊，大家感觉袂歹，安尼来讲起，大家穿这领衫，就知影讲哦是对台湾的店来，所以就会来咱的店。我主要是要互。做这 T 恤，要互知影讲，这 T 恤的来源是一间台湾的册店，是台湾本土的册店，所以安尼大家就会来我这册店看册。伊这个 logo 吼，嘛是真受欢迎。啊，我迄当时这领衫做安尼吼，写台湾，啊写台湾这边吼，表示咱台湾是家己一个国家安尼吼，所以这领衫嘛销甲介好。除了各种台湾意象的册甲衫，台湾的店阁有真侪 CD， 亲像组织领袖过一生，互国民党庆祝40周年出的纪念专辑《春之做宝机》，就是店内独家长销商品。若是头家个人上喜的专辑，是裴明敏教授1996年选总统出的《海洋的声音》。台湾的店多元的台湾主题商品，吸引的人客除了有少年学生，甚至有想要学台语的外国人。有个很明确的轴心和想法在里面。除了像自己很喜欢历史的，在这边可以看到很多，就是更加本土也更加多元的那种观点，还有在地的观点，而不是说像很多就很杂，没有什么系统性。最近让家己咧学台语，佮决定要来看卖。阿嬷是希拉雅族人的头家，这几搭嘛一直想要出版一本讲平埔族历史的绘本，希望会当像《清明上河图》《番社彩虹图》安尼，变做台湾文化创造的重要参考。佮咧找画家驻店来参考头家已经准备好的资料。虽然这几档台湾规个社会台湾意识愈来愈悬，作为本土意识基地的台湾的店，生意却愈来愈歹，甚至剩无过去的一半。头家娘年岁阁大，想要转型真困难，册店拄着真大的问题。即马有生意较无遐好，差真济啦。咱讲凭良心讲，比较早打开的时阵，有当生意剩一半啦。嘛是有咧想讲，
无卖做啊吼，都反正你了一个生意，搁做嘛无意思。啊，但是有当时拄着人客，咱若咧甲伊咧谈时阵，阮就讲啊，我可能会做无久，人客就随着讲啊，你毋通关哦，你若关了啊，阮就无底去啊，是讲我要找遮厝吼，就毋知要去倒找啥安尼吼，啊，就听着人客安尼咧反映时阵，咱就感觉讲哦是啊，你若关起来吼，就即群人就是有影较会失落，毋知要倒找，所以就是讲，反正咱若无其他的迄个。吼，譬如说无囡仔的迄个吼挂虑啥吼，啊只要两个人来当过就好啊，所以阮就讲好啊，搁继续甲坚持看觅吼。面对即摆困境，头家希望会当有企业家投资册店，互册店会当像华裔册店安尼装潢甲真水真舒适，嘛希望有少年人来斗相共，互册店有新的转型。头家讲，即摆民进党政府优是较重视华文册店，本土册店共款资源真少。伊讲，伊今年78岁，若等待伊90岁，又是共款安尼，伊就有资格来向政府建议批评。毋过，希望免等遮尔久，咱台湾社会就会像咱支持香港的铜锣湾册店伫台湾展开安尼，挺咱家己的册店，互台湾的店会当用新的面容甲大家见面。咱讲台湾的店吼，到今已经27档啦吼，即马咧拼一个转型啦吼，还有一个出版社，对，是这个出版社出版着啥物？我介需要的吼，就是讲甲这个出版社吼，出版咱台湾介重要，大家还未踏入的这个部门，是，就是讲台湾的历史画本，历史漫画的画本，是，会当画出讲400当前。咱台湾的编部族是安那伫迄当时的社会安那生存，安那互外族来统治，安那含外族反抗，因家己本身有啥物优点，因的社会是安那和谐的生存，就迄安尼几千当来，因伫台湾会当生存。这台湾所讲的Formosa是安那是Formosa。是。因为我发现我咧开这册店有当时历史册安尼变真侪人写的历史册10当前伊写的，甲即摆伊写的，佫无共款。受国民党的中国文化的教育写出来，甲即摆伊已经对国民党有较明白啦。伊写的物件又佫无共款。是一种转变吼。对，你若像讲咱的历史专家，中央研究的院士是刁永和，伊写的2本册，早期写的台湾早期的历史，甲伊尾后写的佫无共款。尾后写是较正确啦，较符合。虽然是正确以我这读科学的人来看嘛无讲遐尼正确。因为佫受中国文化、汉文化的影响。是。其实咱台湾拢是一个 mix， 大家拢是透南的啦。是。你真侪人几百当前也好，还是讲最近来台湾也好，大家拢伫台湾生存，也无转去中国结婚啦。所以拢伫遮透南，所以咱的认同者就好。把遮发展又好，原来咱台湾400当前即个状况等等无人去 touch， 有影，拢无人画，画图像即摆我报你看即南洋绘本，伊是画100当前，即个南洋平原，即搭伊山景文化等等，真水真够画7公里7公尺外长那像《清明上河图》安尼，哇，假使讲。共款即个画家，即个会当来画咱早期平埔族伫即个噶玛兰即个所在，是即个奇武兰遗址即个所在，就是即马即个大溪迄搭，即德子口即个溪迄搭5号公路下骹遐出来的即个古迹迄当时400当前的迄册就安尼写迄搭的即个噶玛兰社奇武兰社有160户，700几人，是一个真兴盛的大社。迄种噶玛兰人，咱来甲迄当时的山水人文地景，甲画出来，真好啊！有影，
啊，另外咱佫看到其实吼，北部族就佫有其他的这个原住民族啦吼，其实拢是咱台湾的这个宝岛伫咧吼。对，唔单是咱宜兰一百，是，咱嘉南嘛是，哦，咱淡水嘛是，哦啊，义永河哦，安那对台南啊起来甲这淡水采油矿对无？哦啊，所以咱这个台南，尤其是西拉雅这个所在，西拉雅文化的，迄个文化，迄真丰富。是，这荷兰人是安那来啊，利用较其他的社来拍大社。吼像咱讲起来吼，这小琉球嘛真凄惨呢。是，迄当时小琉球所有原住民哦，到尾大家剩7人。哇！哦，真可怜呢。所以这个文化这背景啦吼，若是讲咱甲这个四百档的物件，拢个一概透过这个绘本的方式来刻起来，真正是无共款的呈现的方式。我准备差不多20几个题目。这20几个题目拢较画做8公尺啊、9公尺长的这个大图。画的吼做展览，是，大家人慢慢爱看啊。有影。这比吼杜正胜，这个咱前教育部长，台湾，迄个什么翻色彩虹图，更较精彩。是，迄拢是吼一个叫做67的，迄满洲人的名啦。是，啊来台湾做巡台意识，啊转去是中国味画中国山水画。画出来迄翻色彩虹图，即摆拢当作宝，感觉讲画甲偌迄，其实咯遐画拢无啥正确。是，应该是拢无正确啦，毋是讲无啥正确。是，无甲台湾迄当时的即个人文地景画落。你看伊迄图也袂看出讲台湾是即个福摩萨，一个山林真翠绿，动植物真丰富，伫遐真好生存的所在。人甲人之间真好。迄当时荷兰人的记录内底，写讲咱的北部族的厝真清气，拢有坎，起甲真悬起来，人真大汉，因为因拍啦食鹿仔肉所以身体拢真好，因为迄当时177、100度拢有，因迄当时差不多15度、16度，迄西方写是荷兰人的记录是安尼，咱甲西方的记录，包括荷兰、西班牙，还是讲其他的。这人写的这中国来写的这些，甲资料、甲整理你的吼，来画做大图，大图了有迄绘本，安尼来做出版社，这社会绝对爱啊，有影啦吼，因为咱的教育较真嘛，拢还佫足中国文化化。哇，真正。无咱的教育吼，坦白讲吼，以我来看起来吼，足无台湾味啦。咱袂使安尼大力来批评咱即卖。教育啊、文化等等，因为因嘛是受安尼教育，因要改爱慢慢啦。咱民间咱好安尼做，所以我真期待咱民间的企业家认同我这个看法，咱大家来合作，互台湾的店，唔通讲干那讲靠我一个人阿三一个踮遐安尼舞，我会当舞的就是安尼，我也无资金，所以册价我就家己定，差无够长我就念，擦就家己擦。大家看我安尼感觉讲这个店有旧臭，对啦，有旧臭，这确实我承认。我嘛爱要甲改变做讲吼，我300-400万块，叫人装潢好势，是讲找一个较宽阔，像即摆呢联金这个集团，伫我附近啊，伫新生南路我隔壁呢，改甲真好势，我嘛真爱像伊安尼，但是我做袂到。我无迄个资金，所以咱就请这个企业界吼，然后看到这集，一定爱来找咱3个啦吼。另外咧，嘛是爱甲这个少年人下手啦吼，就是讲你若有这个画图的这个能力，还是讲这个做绘本的这个能力，其实嘛会使来斗听啦吼。尤其你讲头先这个20外的这个主题吼，真正那个做起来，真正对台湾的文化这流传是真正有帮助的。咱的画家哦，爱有一个迄个心较快的心境，是，莫讲你画一张图。就是要迄个款项100号会当互人拍卖，拍卖是100万、200万，100万、200万讲起来钱实在是无济啦。是，你一个历史的画图会当留规世代落来。这款图吼，真正有介绍吼，袂算是。我也期待讲吼，这款画作童书甲改做小的童书吼，绝对会畅销。是，我这个判断吼，我真有自信。是，尤其有一个例啦吼，这个原住民族萨克鲁这个部分啦吼。我看吼，这个原住民这萨克鲁，伊早期头一本册要写的时阵吼，
这个原住民出版社唔敢出呢。伊讲吼，你是头一本册，啊人也唔捌你，啊你才20几岁啊尔，是，无爱甲出，啊伊来问我吴老师，啊我写这吼，你甲我看，唔知有可能出无？是，好甲在10岁一个记者来访问我，我叫迄个10岁记者去甲看伊这本册，伊感觉这本册真好，捡到宝啊吼，哦真好。啊，一个吼，伊就紧甲伊个朋友讲，是，耶鲁国际啊，甲出版出来。迄当时哦，就畅销。尤其讲这个出版社本早要倒去啊，对，出版社本来要倒，出版本册了后，变做等于挖起来。哇！啊是成品9周年，9本介畅销册内底一本。哇！所以迄当阵你嘛是有这个因缘嘛，这个眼光啦吼。对。啊，伊这本册是安有名呢？是阮太太。阮太太哦，看，这个沙金的这个册哦真好啊。是。啊，所以吼，无养父的基金会的人来咧找册的时候，阮太太无甲沙金讲，是，等于甲等落去比赛。哦，这个比赛吼，评审大家拢认为这介好，是，观念好，插图好，逐项好，是，思想真正确，吼。对咱台湾本土，尤其是因平埔族、因这排湾族，安那受迫害，吼，因拢感觉咱这白人去山顶，你拢用枪安尼拍，吼，恁来下阮猎枪，阮就甲管住，阮袂使安那。阮的生活，阮过去伫山林拍啦，无火枪，阮要安那掠山猪，对啊。所以伊咧讲吼，真有道理啦。啊，伊成长故事哦，真感动。是。啊，迄感动的物件拍做这个电影。哦，这叫做《Sacred Hunter》。The Sacred Hunter。啊，这个足可惜呢。是。本来这支片哦会畅销呢。啊，结果是安那，因为吼咱台湾接触这个啊，甲香港的拍片的这吼，有纠纷啦，版权有纠纷。是。结果这支片哦，真无人买，即摆干那我店有尔。是。因为我店咧对香港较近啦。啊，所以吼，真正拍算去啦。真正拍算，咱真优秀。啊，这沙金吼，伊画图天才呢。是。所以咱头拄仔讲这济，就讲这个原住民族，这个嘛是宝啦吼。咱其实台湾，这个不管是平埔，啊是讲这个高山族吼，其实拢是咱台湾上重的这个资产吼。啊，其实这个三国啊嘛，看到这地这个用途伫倒位，啊当一定甲推塞出去啦吼。其实咱搁讲到吼，其实咱台湾的店，甲济社会吼，拢是行做伙啦吼，真济议题拢伫咱台湾的店吼，做伙讨论。来讨论出来啦吼。对，这吼我讲一个较事实的代志。是。这沙金有这本册吼，伊内底真侪插图。是。啊，伊吼感念讲，阮甲这本册吼，就变做甲单去比赛就得奖。所以得无养父的奖金20万。吼，啊，伊真感激。啊，但是已经别人出啦。是。所以讲啊，无吴老师，这插图你若要用吼，互你用。安尼。讲好，我甲你买，一张图偌济，我甲你买版权，啊，我甲印做3年以原住民的图案安尼印，啊，迄当时我开册店颠倒是印刷，把迄台湾特色的图案印伫这3年啊，像这个台湾古地图，我就真受欢迎，大家要爱原住民的物件，爱看到这原住民画。因的图啊真好，啊邱道荣画迄太阳莫那鲁岛，啊真好，啊大家拢来买衫。是，啊我是想讲吼，咱的店要互知，就是讲这个衫的标头内底有台湾的 mark。是，我台湾这 logo 有开，恁也要开的这个样子安尼，嘿啊安尼这个衫吼红青了。啊，伊就知影讲啊，这是对台湾的店来，所以就来台湾的店。啊，从此我就了解讲吼，社会运动若咧进行的时阵，有人做出迄款台湾 logo 的物件，我就紧甲印来。是。啊，少年朋友足爱呢。有影啦。啊，见若要去啊，就先来我的店踅踅咧。啊，伊爱买3年的物件，还是买讲啊，这个。台湾独立，海岸的岛，啊，讲咩义山的，义山台湾独立，成为台湾的店。对。所以咱当看到其实头家真正吸引到真侪这个少年人嘛，毋茫真侪这个少年人是讲咱头拄讲的企业界会当过来到收听今日非常感谢咱的头家。
咱的三个来到咱这边现场，感谢。啊，多谢阿明，感谢主播，多谢。成功建国是5万3生3世拼出头，今日台湾新界文化新台湾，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咱后回再会。好，多谢，感谢，多谢。赞，对吧？好，那我袂讲，那就好个啦。啊，有几个若拄啊过去台大有钱啊，就来做。好，即个是用较歹啦。袂啦，我尽量要甲改变。迄就是正手工嘛，对吧？咱